滚！二品芙蓉驾到，孤勇殿下。是谁在胡闹啊？我皇二级之王护着严家，辱你又如何呀？反了，什么人都敢自称殿下。滚！休坏我严家好事。啊，是冷冰盟主，不知是您有失远迎，还请恕罪呀。啊，他竟然是冷冰女王，千真万确，还不拱手相迎？冷冰女王恕罪，不知者不怪，要知道冷冰公主，打死我也不敢放肆啊！什么冷冰女王啊？辱我也就算了，辱她也能算了吗？恩师，不知您在此地，孩儿放肆，还请莫怪呀。什么？他是？华二阶之神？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护法来晚，还请修罗大人恕罪。哎呀，奶奶，二王，你知道辱我的后果吗？欺下犯上，还请修罗大人下令。知道，徒儿不敢。